固体羊脂甘露的风终究是吹到丽娜耳朵里了。耶，终于做了。材料也特别简单，有个芒果，然后酸奶球、柚子，别偷吃了。很好吃呀。妈，这是什么？哎，你不知道？芒果是瘦瘦的呀。这是胖芒果，这个芒果巨大。妈妈，我好想吃菠萝蜜。哦，菠萝蜜啊，等我去给你买去啊。他上次去云南吃了菠萝蜜就爱上了，是不是啊？哦，这个芒果简直好大呀！简直好大。大不大？大，超大。妈，你用这个来做，我用这个来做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这是超大版的。看，哦哟，比你的脸都大。你帮妈妈猜一下。现在琳娜是我的小帮手，这是我买的干椰酸奶。妈，我想给自己做一个。咱们俩的就是一个就行。不行，我要自己做一个能吃完。妈妈，你做的得爷爷奶奶，我做的得我们俩吃。真的啊？不行吧？行啊。你看这个都抹不开，琳娜，抹开，咋感觉看着都想吃了？我抹好了，你不需要抹了。哎，咋偷吃了？吃佛子上了。这个酸奶把我们俩拿捏住了，倒到上面。对，是的，是的，对。对。现在我们开始准备撒柚子了，上面要铺的满满的。柚子都不够了。哇，你的不够了，妈再给你给一点。谢谢，我再给你给一个。咱们今天把这个给爷爷奶奶拿上，然后咱们把这个吃，好不好？爷爷奶奶吃不完，冻到冰箱里，然后我第二天想剥皮吃的时候，然后爷爷奶奶就等我拿出来我吃。我的已经做好了，我的也做好了，我们一起完成了啊！对，你别把这吃光了。芒果、柚子跟椰酸奶3个味道配在一起，绝子！拜拜，你们快动手去做吧，太好吃了。